原标题：毛泽东一生中六个重要的九月九日。1927年9月9日，9月9日对毛泽东来说是一个特殊的日子。这天，他领导的湘赣边界秋收起义爆发了。此前，他已然是政业家，但从这天起，握惯笔杆子的手抓起了枪，又走上了军事家的征程。此前，他也写诗，但从这天起，诗人毛泽东有了新的诗品，因为拿着枪的手再来写诗，便是用枪声来押韵了。也正是在9月9日这天，毛泽东遭遇了他一生中唯一的一次被捕。在途经浏阳张家房时，他被当地团防局的清乡队抓住了。在押送去团防局的路上，毛泽东机智逃脱，在一个水塘边的密草丛里躲到黄昏，才死里逃生。1945年9月9日，毛泽东在这一天专门会见了后来成为亲密师友的郭沫若。正是在这天的谈话中，毛泽东说了一句后来人们十分熟悉的话：前途是光明的，道路是曲折的。而郭沫若在这一天送给毛泽东的那块产自瑞士的欧米茄手表，他一直带到去世。快要离开重庆的时候，毛泽东给重庆文化人留下了他一生中写的最好的一首词《沁园春雪》，并领柳亚子之情题写在柳的纪念册上。毛泽东走了，一首《沁园春雪》却在重庆引起一场罕见的文化风云。果然，四年后的9月9日，今朝的风流人物便齐聚在了古都北京时趁北平。1949年9月9日进了北平城的毛泽东，在这天正潜心修改中华人民共和国政业协商会议共同纲领草案。所谓共同纲领，事实上就是一个即将加入世界户籍的新中国的临时宪法。在这之前的所有奋斗似乎都是为了这个新国家的诞生，这也是近代以来无数仁人志士的梦想。从孙中山的建国大纲到毛泽东在这天修改的共同纲领，画出了从梦想到现实的历史轨迹。1956年9月9日仿佛是一种巧合，七年前的这天，毛泽东在修改文件，修改关乎国家未来的临时宪法。七年后的这天，毛泽东也是在修改文件，修改关乎中国共产党发展方向的中共八大政治报告。七年的路程似乎都是凯歌行进。中国共产党把一个西方记者说，无论是猴子还是天使都没有办法治理的破败凋敝的中国，改造成为了一个朝气蓬勃万象更新的中国。到1956年的9月，迎来了不同寻常的收获时节。中国共产党的治国思路在八大将确立新的方向。1971年9月9日1971年9月9日这一天，在毛泽东的感觉中绝不会是火红的和蓬勃的。当时他一路南巡，于9月3日零时到达杭州。从1953年以来，毛泽东40多次到杭州，一共住了800多天。杭州被他称为第二故乡，这次来也是要多住几天的。但是在9月8日晚上，他得到消息说有人在杭州装备飞机，有人指责毛泽东的专列停在杭州笕桥机场的专运宁线上碍事。这种情况在以前是从未有过的。于是为了防止不测发生，在9月9日这天，毛泽东当机立断，决定把自己的专列立即转移到离杭州远一点的绍兴附近。正是9月9日的决策使林立果等人的谋害方案都没有得逞，否则后果是难以想象的。1976年9月9日1976年9月9日零时十分，中国人民的伟大领袖毛泽东同志与世长辞。从9月8日零时起便开始腹部人工辅助呼吸，血压高压到180，低压到80。11点左右心律失常，下午4点插上鼻咽管，晚上8点半神志模糊，就是在上下肢插着输液管，胸部安有心电监护导线。
鼻子插着鼻食管的情况下，毛泽东这一天看文件、看书11次，加起来有2小时50分钟，平均每次不到16分钟。文件和书是由别人用手拖着看的，童书和文件打了一辈子交道的毛泽东，最后一次阅读是9月8日下午4点37分，7个多小时后，刚刚跨进9月9日的门槛，他的心脏便停止了跳动。一代伟人，也是旷古奇人的生命，便定格在了这一天。来源中国共产党新闻网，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